大家好啊，那么香港泛民的精神领袖之一啊，前政务司司长陈方安生啊，今天宣布啊，从公民级政治工作退下来，过较平静的生活。那陈方安生啊，在上午发表声明说啊，今年2月啊，我年届80岁啊，很久以前我答应了女儿，答应了儿女啊，满80岁。我会从公民及政治工作退下来，过较平静的生活。他说啊，最近女儿啊猝然离世，对我是沉重的打击，我需要一些时间和空间哀悼和复原，更加珍惜与家人，特别是孙女们和女婿共享天伦的时光。他又说啊，将会一如既往以香港为家。并期盼年轻人对前途保持希望，以守法与和平的方式继续守护这个城市的核心价值。陈方安生啊，曾任啊香港这个港府的这个高层的官员啊，在英国殖民统治时期呢，93年到97年出任首位华人的这个布政司，就是政务司的司长。1997年香港主权移交以后啊，再过渡留任政务司司长。2001年呢，陈方安生以私人理由退出了就退休了，退出了这个政务司。但外界啊相信他是因为与这个当时这个行政长官董建华不和，而且没有获得北京方面的信任。那陈方安生退休以后啊，一直活跃于政坛，除了参加泛民举行的这个七一大游行，也曾当选立法会议员，成为泛民的一员，直到08年卸任。那陈方安生啊，自卸任政务司司长以后啊，一直支持自由民主民主派，与民主党创党人李柱铭。《苹果日报》的这个黎智英，还有陈日军，都被称为泛民的这个四大精神领袖那陈方安生啊，这个时候宣布退出政治工作，也就是说，他退出了这个香港四大精神领袖之一，这个说白了，给他安的这个名头啊，他不再带着这个光环了。又呼吁啊，年轻人守法。刚刚好与这个港版国安法这时间相吻合，大家自己可以想一想啊。我觉得陈方安生啊，他首先啊，他在港英时期就可以做什么？就可以做华人的一个什么，一个女性里边的政务司的司长。就说这个人呢，他知道政治，知道这个政治里边的关系，也知道任何国家你不管是自由民主也好，还是集权也好，这个政治啊，他都需要妥协也知道自己的性命安全、身家性命，再玩下去可能就是坐牢了或没有一个很好的结局。所以呢，他这个时候退出啊，我觉得证明了什么？证明了之前讲的这个港版国安法震慑住了这些。香港的这些妖魔鬼怪、泛民嘛，一直在闹。之前的一些黑衣人你说和他们没有关系吗？让年轻人上前面拼，然后自己在这儿老神在在，要与自己的孙子辈儿一起共享天伦。没想到自己孙子辈儿戴上黑面具，跟人家打杀、点火，想没想过呀？天伦之乐这叫最美的风景线吗？另外也证明了什么？另外也证明了港版国安法出来以后啊，他马上就退休了。那你可以反过来，你反过来想这个逻辑：港版国安法出来以后他退休，为什么？港版国安法制裁的是谁啊？分裂中国的这帮人国安法嘛，对国家构成威胁的这帮人，那他一退休，反而印证了"此地无银三百两"吗？他之前所作所为就是威胁国家安全的事儿吧？那之前的什么黎智英这帮人，
不也有跟他一起吗？四大精神支柱吗？一下就证明什么？跟他并行的什么李柱铭啊、李志英啊这些人，也是在危害国家安全。他只是一个女流，他先撤了，他告诉香港人了，我先跑了，不玩了，再玩下去老娘在监狱里过八十大寿了要。什么叫政治？这回看明白什么叫政治了吧？香港人看没看明白什么叫政治？他家的女儿，他家的孙女，他家的孙女女婿媳妇儿，不能啊，不能出事儿，是不是？我们要讲天伦之乐，其他人不是，其他人给你点天灯，上街烧打。就这样人自己啊，此地无银三百两。你心里没鬼，你退休什么呀？你退休啊？你不20年前就退休，60岁就退休了吗？你80岁退什么休啊？你早就退休了，早就退休了。去年不退休，啊，打着如火如荼的时候不退休，今天退休了，国安法一出来退休了。香港、台湾人听好了啊！你闹，你有陈方安生厉害吗？有他闹得欢吗？他都已经退出了。港独、台独，自己想想，你有他啊势力大吗？有他水平高吗？有他知道事儿多吗？他都要跑了，你们还继续干？你也不用担心啊，不用担心，这老天爷没有放过任何人。危害香港安全，给人家点天灯，这是造孽，造孽，造孽！任何国家法律是不能允许的，你伤害别人的安全，任何国家是不能允许的。你之前造过的孽，啊，不是不报，时候未到。你瞅瞅去年整个香港乱成什么样子，在机场打中国人，人家是合法的，联合国五大常理是个公民，到联合国美国人都不敢把人怎么样，你他妈香港人上去打人家，打完就没事一样了，能啊？能那样吗？可能吗？香港人可能吗？报应马上就来，告诉你们了，报应马上就来。还有这个陈方安生啊，你不会有好下场，你们不会有好下场，不会有好下场的，我就告诉你们，你们的死啊会非常凄惨，会非常凄惨的死。因为你们啊已经把自己啊最丑陋的一面给所有中国人展现了，知道你丑陋的一面了，中国人怎么可能饶过你们呢？怎么可能饶过你们啊？中国人不是弱小民族，中国人里边是有什么？是有什么？想过没有？我就不说了吧。秦汉时期都有啊。荆轲那是干什么呢？荆轲呀，啊，把自己头献出来。那故事讲多少啊？中国人里边有多少义士可以献出自己的头啊？为啥呀？为了一个义字，为了国家。你们香港、台湾这么个小地方，这种人竟然敢瞧不起中国人，千万别惹到中国的什么这帮义士，千千万呢，这个数字太多了。你们在国外真得小心了，你们在反中国呀，你反中国人呢？你说你对中国政府不满，你打中国人，中国人是让你们随便打的吗？让你们随便这么欺负的吗？中国是有意识的，中国的意识可以不要自己的脑袋，要为了个义字，要为中国人出头的。看看二战时候日本人怎么杀中国人，中国人怕了吗？你们今天一帮小港独，一帮香港臭杂碎，臭杂碎香港的，敢对中国人这么不敬，
啊，知不知道陈方安生啊？还有你们家这个什么孙子、啊、孙女儿那帮人，还想过天伦之乐呢？想没想过还过天伦之乐呢？啊，中国人能饶过你们吗？打完中国人就啊，我退休了，你就走了，可能这么快就饶过你们了吗？港独、台独，想没想过自己的结局？中国人永远不会饶过你们，你敢惹中国人，中国人不会饶过你们。当年日本人厉不厉害呀？杀了上千万中国人，中国人投降了吗？港独、台独，杀光中国人！我给你一把刀，我看你敢不敢杀光中国人！操你妈！